是一个弹珠机，大一个哦。这个呢，它是可以插电用，就是插住那个 cable， 或者是你要放电池也可以。然后它是可以放 music 玩，跟没有放 music 玩也可以的。开这边，你要关小声一点也可以。它的这个呢也是比较高配版的，看它除了有灯光、有音效、会动之外，它也是有计分哦。因为有些低配版本的呢是没有计分的，就是给你设罢了的。这个你有计分，你就能继续的下一关这样子。啊，耶！然后下一关。